世界上最大的巨无霸级海警船，一个叫2901，一个叫5901啊。中国海警的越界其实就想要复制钓鱼台模式哦。金门成了大陆对付台湾的战略实验室。大陆海警船2202海巡舰到金门附近执法，我们的快艇在旁边跟监，这个力量对比反差真的蛮大啊。这个船它前面是76块炮，另外它舰尾是降甲板，然后它这边也有一个机库，最重要就是它就吨位数量来讲都是世界最大。中国海军现役排水量在1000吨以上有150艘以上啊，总吨位数哦超过20万吨，比美国的海岸警卫队19万吨的规模还要大，是全球最大的海上执法力量。台海的和平啊，还是要有善意哦。那如果堆叠恶意，只想靠实力原则，那你也得先称量自己的实力，否则的话就会像日本之前在钓鱼台灰头土脸的样子。